波妞竟然会骂贾静雯，惊呆了一旁修杰楷网友，波妞生气好可怕。在最近一期的《妈妈是超人》节目中，贾静雯全家都来到了一个海边露营。贾静雯希望通过这一些亲子活动来让家人增加一点美好的回忆。户外出游估计是比较耗费体力吧，贾静雯带来的鹰25完全不够，步步跟波妞分，没有吃饱的波妞就跟妈妈闹起来了，叽里呱啦说了一堆。一旁的修杰楷听到之后立马震惊地问贾静雯，为什么波妞要骂你？修杰楷这婴儿语言也真的是够厉害的，一听就知道是波妞生气骂妈妈。贾静雯只好无奈地解释道，没办法啊，饭不够吃，还没吃饱的波妞就生气了。网友们看到这一幕都留言道，原来生气的波妞这么可怕。